我们大概就锁定了一个浙江回来的台商。中央疫情指挥中心找到第19例染病死亡司机，疑似感染源是一名浙江台商。彰化卫生局抽丝剥茧，追出更多细节。他一下飞机的时候，实际上就开始有咳嗽的症状出现，一直他到他最后一次就诊2月10号，他实际上持续咳嗽了20天。这名浙江台商1月20号从浙江飞回中部机场，当时已经咳嗽。1月30号第一次就诊到2月10号最后一次就诊，这中间在2间诊所共就诊5次，连续咳嗽至少20天。但中央指挥中心17号才追到他，并进行新冠肺炎筛检，确实阴性。现在要进行血清抗体检测。正是因为这名浙江台商曾有呼吸道症状就医，才将他列为可能的传染者。不过在案19传染给案19的人，到现在如果他有再传给其他人，其实都已经过了我们的一个应该是说一个潜伏期。虽然指挥中心要大家别担心，只是这名浙江台商如果真是感染源，回溯他可能接触的人真的太多，包含1月22号当天从浙江返台，机上乘客还有机组人员有上百人，可能都曾与他接触。另外到了台湾，如果有搭乘大众运输工具，接触者可能又在往上增加，竟然却可能是只有载他回家的白牌司机遭到感染。另外春节期间可能参加的聚餐活动，或是他到医院就诊时问诊的医师护士，难道都没有症状？你为了要证明说他当时跟这个司机接触的时候，可能体内有病毒，那你知道用另外一个方法来证明这件事情。另外一个方法就证明他有抗体，他有抗体就代表他最近得过。其实每个人对于病毒的反应不同，如果台商的家人也有症状，可能才能判定到底是不是感染源。但因为筛检是阴性，只能靠抽血结果来做判定。但找不到感染源，恐怕会是大家最担心的社区感染。维持说应该是说一个零星的个案在社区内受到感染。其实要关切的应该是有没有比较多、比较大规模的传播或大规模的流行，而不是一直是执着这个到底是不是社区感染。陈时中认为是家族的群聚感染，张上淳则补充，家庭群聚感染也属于社区感染的一种。两人对社区感染的定义不大相同，但一样都坚持目前没有社区传播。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网上看新闻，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。